这搞笑方块还是挺厉害的啊，把我胸甲都炸没一件，看这攻击力有点低，而且他掉了个笑脸，就这个也不能带也不能用。哎，这不知道干啥的。等等，这毒药，你们说这毒药能毒死我吗？哈，就是真的中毒啊。啊，这就这就这没有什么威力啊。那我的预言看来是要错了啊。难道这个方块啥 You are going to die in什么意思啊？我刚说我的预言要错了，我说我不会死了。拜托，咱能不能不要就是这么嘎一下子就人就不见了。在这里我想说一件事儿，兄弟们啊，言出法随这个技能叶枫是拥有的啊，并且经常在我的视频里施展，但是啊，我不想是用这种法术把自己给施展没了。咱们这一季虽然结束了，野生幸运生存很好玩啊，极限的。但是我希望咱们下一次玩的时候呢，不要再被我自己说死了。然后请大家记住这非常带劲的时刻啊！本来我没不会有事儿，结果他给我来了一个强行去世，就是血量也多，防御力也高，抗性全满，给我来句什么呀 ？You are going to die in 什么东西？我完全听不懂。好了，大家记得点赞关注，我们明天开一个新系列。我晚上去找了，找不着的话，我还是得找啊！希望大家喜欢，拜拜。